through me, hypnotized by the sounds I'm breathing in. Hold tight, hold tight. Chemicals collide. Hold tight, hold tight, hold tight. Dripping lights paint the skies, all because of you.亚布罗，他应该是学暗黑破坏神的吧？那升级这台车子的话要245,000块。OK， 哦，升级就不一样了。那我是不是要买另外一台出来？另外一台比较像那个旧的那个太平洋任务在跑的那台车，我就给它升级到满喽，就是刹车会多一点点。车体有座椅，座椅有什么？这就像白鸟，原厂好像比较好看。哦，白鸟金属，真的，其他人都是扁扁的。比较大，原厂啊，好像比较好看。油箱的部分有什么？其实，哦，造型不太一样。原厂的有黑色的那个是什么洞洞，有文字在上面啊。主色调有直接写字在上面，喷漆的部分。这有通风口。好了，我选这个好了，主色调竞速油箱。那大灯罩，哦，所以它是灯哦。啊，不想要灯罩哎。框架，隔合金的框架，客制化隔合金的框架。多洞洞，我先选这个客制化的。那前挡罩有好多，哎呦，我选这个好了。造型不太一样，这个哦，这个是有隔合金的摇臂，如果选隔合金的话就没有配色了，我想要红色。原厂的是黑色，那副色调橘色，全合隔合金的就金属色。我喜欢黑色，因为全隔合金的看起来整片都是隔合金的，颜色就跳不出来。那副色调的话就也还行啊，黑色跟橘色。还是觉得黑色好了，这样我颜色比较跳出来。副色调的导流板是哪里啊？旁边吗？下面的，哦，它有小个小型主风，小型的那个扰流板。
大的。这个好了。Hello， 呆呆，呆呆，我杂音吗？什么杂音？哎呦！应该是我主机的散热的声音吧，因为它有点过热了。哎，OK， 来看一下。哇，后面的它上面的排气管，这是爱心的形状吗？呆呆，呆呆，好久不见哦！双钛金排气管，这个好。内装颜色，哦，应该是仪表板的颜色啦。不晓得蓝色。可是红色配蓝色有点怪，红色配黄色吧，橘色就太暗了，黄色 OK。橙灯，看看涂装，重点，重头戏涂装。没办法，你是盲人哦，我知道你是盲人啊。不是那个盲哦，是黑非常盲的盲。白色的条纹是干嘛的？OK， 一整条，就非常经典的颜色。我黑色也可以哎，条纹系列的都还不错。红色部落多了一些勾勒的线条，经典的火焰，我已经有太多车子是火焰的，这次就给它不一样吧，来个白色，白色线条，黑色线条，我选一个，来吧，你们喜欢什么哪个配色，我来选它。有喜欢的吗？白色线条，黑色线条，好，我先选了，然后白色哦，有人说白色，好，先讲先赢就白色吧。那喷漆，我看看左侧调是什么。不想改颜色，先这样好了。然后先看看还有什么地方的，这个变速箱加速全满，是哦。太好了，跟我想的一样，我也选白色。这个车轮的部分我就先不改了，我先改强化胎，然后烧胎用红色好了，搭配我车子颜色，然后没了，我终于改完它了。哦，那声音好 smooth， 敲钩轮。哇，